随着俄乌之间的冲突逐渐升级，美国想拉拢中国加入反俄队伍，但美国醉翁之意不在酒，目标还是中国。7730亿军事预算出炉，解放军不再对美军抱有幻想了。自俄乌局势发酵以来，让中国站队就成为一直被持续热议的话题。不久前，白宫发言人普萨基就表示，中国不遵守制裁俄罗斯的措施，美国将有可能对中国采取其他措施，试图逼迫中国加入反俄的队伍。很快，国内也有一些声音称，中国应该加入美国的反俄联盟，以此获得美国的善意。而美国方面的重心也会放在俄罗斯，给中国争取战略空间。但事情真的会是这样吗？这话音刚落，就有美媒报道，五角大楼新鲜出炉7730亿美元军事预算，并且有美国官员称，将至少拿出200到300亿美元，使美军有能力与同等对手竞争。那么这个同等对手又是谁？五角大楼报告直言不讳称，美国国防部将采取紧急行动，以维持和加强对中华人民共和国作为我们最重要的战略竞争对手的威慑。所以说，美国人明白得很，不管中国站不站队，都会被美国视为真正的威胁。那些试图联美反俄的声音可以歇息了。也难怪前段时间美国印太司令部司令约翰·阿奎利诺到我国南海地区狂秀肌肉，甚至还叫嚣中国如果威慑失败就准备战斗。看吧，反俄根本就不可能得到美国的善意。好在中国从来没有想过和美国站在同一战线上。近日，美国又开始有了更大的动作。从外媒发布的消息中显示，接下来美国和菲律宾将在南海举行30年来规模最大的代号为“肩并肩”的联合军演，其中两国共同投入的兵力多达8900人，而且还是针对大陆的军事演习。看来美国又在拉拢东南亚国家一同对华了。要知道，菲律宾现在的总统杜特尔特是以亲华著称的，美国还未必能达到目的呢。除此之外，美国还怂恿了台海地区一起搞军事演习。台军也是看热闹不嫌事儿大，想着硬起一回，在距离大陆海岸线只有大约40公里进行实弹演习。说实话，这么近的距离进行实弹演习是非常危险的，如果稍微有一点不注意，很可能就擦枪走火，伤及无辜了。也看得出来，台军仗着有美国在背后撑腰，故意挑衅大陆。在此之前，拜登政府还向中方做出承诺，称无意同中国发生冲突，看来又是在自欺欺人了。况且从近期美国方面的这一系列军事动作来看，显然军事威慑和作战准备都是同步推进的。对此，中国大陆自然不会放任自流，于是解放军也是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直接在南海进行实弹射击训练。一方面是回应美菲的军事演习，警告美国不要为所欲为，南海还是牢牢把握在中国的手里。另一方面呢，也是为了威慑台当局，不来点狠招，恐怕是认清不了自己几斤几两了。值得注意的是，五角大楼官员强调了五角大楼投入了1300亿美元的新技术研发工作，该预算还要求为核现代化提供344亿美元，其中包括用于哥伦比亚级弹道导弹潜艇和陆基战略威慑导弹的资金。但是预算请求中没有考虑到俄罗斯入侵乌克兰。不仅如此，美国还会增加空军和太空部队的人数，着重发展航天方面。这说明着美国很可能会从俄乌冲突中脱身，全身心地把中国作为自己最重要的战略竞争对手。看来美国这次真的是下定决心了，中国还是赶紧丢掉对美国的幻想吧，要时刻准备战斗。